活着下来了。我们你看安的是 NC750 嘛，对吧？R15 NT10 全部平淡活了下来，国二全部平淡回来活下来。今天我们不是为了要争什么什么，什麼因为重机缴税金才那个才要上国道啦，缴那么多税才要上国道啦，不是啊，原因是要争一口气啊。一天到晚那是骑，你看17万辆的大型重车，为什么观感永远都比600万辆汽车差？为什么永远都是我们在飙车，然后汽车就是试车，连媒体都这样报，汽车怎么事故都是试车，然后大型重机怎么骑都就是飙车，赞，冻没掉啦，真的是冻没掉啦，被这样各种的歧视哦，各种歧视 ，yes。刚刚有很危险吗？也没有，超级安全哦，好安全哦。今天真的哦，争了一口气啊，一天到晚。歧视大型重机，你看我以前自愈歧视，骑得好好的，西兵跟你速限安全内行驶在外车道，跟你乖乖排队啦，啊你汽车狂啊，你底下一条捡北送啊，跟你们塞，然后转车道分割又从你乱转啊，在快速道路好，我速限内跟你骑，结果你更高逼车，哦你还给我恶意逼车，然后才把我逼到差点撞墙，我那个谁当然受不了啊，R15有够安全的、啊、，R15骑真的超安全，然后为什么会有越来越多嘴脸出现？很明显，因为一辆大型重车。跟汽车，你们说完全要比照哇，完全比对汽车，结果三读10年了哦，超过10年，11年了，12年了，重车还是没有办法上国道，你就让开车哦。以前我也是啊，一人汽车开久就这样，自然就是一种怎么讲 ，VIP 优越感吧。以前我也是有那种感觉，就是你骑大骑开车哦，开车就全台湾的路的感觉，好像都是你家，都为我们汽车而开哦。以前我也是这样，可以上国道啊，可以上长隧道，然后进机车。以前还没骑那个红黄牌还不知道，以为白牌那个路权这样是最安全的，其实是最危险的。等到你开车骑重车才知道，那个才是真正正常的台湾路权、交通路权。还因为帮我完全比照汽车，然后你又让我们的路权不完整，你当一种交通工具哦，拥有几乎全台湾所有的路权，你这样就是久而久之会让他有一种真的是会有一种优越感啊，优越感油然而生，好像全台湾的道路啊、快车道啊。进机车、国道、长隧道都是为了我汽车而开。我以前开一人汽车也是有这种感觉的，我知道了。久了就这样，那、啊、你就会变得开始会歧视机车。你想，像一年，我、哦、一个月就5万辆的那个汽车挂牌数，很快啊！你们说，因为台湾汽车追不上机车，机车太多，其实很快。你这样看，马上再过不用10年了、啊，5年大概差不多了。到时候。全台汽车挂牌数就追上机车了，哦，追上机车啊！然后你就想里面有多少一人汽车？真的每天都会用到一人开车吗？真的每天都会载购物，然后载全家出游吗？不会啊，到时候也是一堆一人汽车，然后再责怪再说，哎、欸，开到塞信的呀，说为什么台湾有这么多汽车，这么多一人汽车，再来检讨，没用了啦，因为你就不开最简单最根本的就是重机上国道，上班不迟到。重机上国道，廉价塞不到，廉价塞不到。还重机骑士用路权，让一人汽车少一点，这个基本道理，没人懂啊，完全没人懂啊，政府也不懂啊，哦，没人想懂啊。他们觉得开车铁就是铁包的最安全了、啊，他们只会想这个了。然后没关系，你们大数据，你们要一直在说重机上国道好危险，好危险哦。现在我就宝岛快高速骑透透了，到时候就做有很多的长隧，很多的。重机上国道的一些数据测试给你们看参考哦，要大数据我就做给你，大数据我就给你。重机上国道，甚至白牌上国道就是这么安全，因为我们都是有高架很丰富的高架经验，高架快速经验的。我西滨哦，每个月都要来回入港的啦，西滨才2线道，哪里国道4线道了？国道有4线道，我们都在2线道跟大车险象完生的这样存活了这么多年了哦，国道这个完全没问题啊。反正刚刚上去还看到乌龟车了，真是无言。乌龟车，你想那个，如果整排一人汽车，大家都这样当乌龟车，那你要继续塞吧。每年就是这样塞吧。就像那一年，我也是测试南回改重机行驶南回改，第一台红牌重车进去的啦，在你们没有通车前进去的，我也都测试了，完全没问题，完全没问题。反正啊，很简单啦、啊，你们谁开放重机上国道，开放更多白牌的路权，你看那些。哦，最明显就高雄黄姐、啊，你看黄姐市议员不是就成功连任了吗？他把2段式的那个狗牌拔掉了，2段式左转拔掉，车友自然会挺他，哦，自然就会挺他，所以黄姐就你看连任了、啊，没有被罢，因为很多白牌车友都回乡了、啊，回高雄去支持他了。最重要的，你看，你就说机车，好，机车密度最高，当然就是
所有的政党应该都是哦，你们的票都是以我们机车族为主，你应该要更对我们更好，嗯，对我们好，反正这样啊，对这支机车骑士路权有帮我们发声的，我们就一定是投你的，一定投你。现在林佳龙，你开南回改，我也是挺你啊，也是挺你。你如果说国史，你要让那个高雄市长，就是你们赶快接洽好吧，这样你是会一直连任的。陈其迈市长，你就会一直连任的。多多支持机车路权啊！等到重机上开放国道10号的时候，全台重车都一定去国史跟你欢呼。我现在跟你讲，你开放，我就是会更常去高雄报道，我一定会更常去，因为高雄市长也是重车友啊。赞，好，拜拜！重机上国道，重机上国道，上班不迟到，上班不迟到，重机上国道，对，廉价三不到，还重机骑士用路权，还重机骑士用路权，让一人汽车少一点，让一人汽车少一点。